大家好，欢迎收看 AI News， 我是 Felicia。 疫情到底啥时候结束？这个是大家问了两年多的问题。随着时间慢慢的走下去，我们就发现新冠疫情啥时候结束其实跟疫情实际上发展的程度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只要政府继续紧张下去，那就好像永远都不会结束。就好比现在的情况有点尴尬，好像这一个地球分了好几个区域，大家的说法都不太一样。对于一些国家来说，新冠疫情基本上就没啥事儿了，他们就认为这个是一个差不多感冒一样的东西。对于另外一些国家来说呢，哎呀，这个新冠疫情的实在是太严重了，千万别出门啊，没打疫苗千万不能够堂食，大人得打，小孩也得打。多么极端的例子呀，全都在同一个时间发生了。那么我们下面就来看一看那些即将走上正轨的国家，新冠疫情在他们那边已经看到了曙光。上周英国基本上结束了所有的国内限制，公共场所也不需要戴口罩了，也不需要检查你的疫苗接种证明了，在家工作的限制也已经取消，大家都要走出家门回到公司去上班了。挪威在周二也宣布取消了绝大多数的限制，基本上恢复了正常的生活。立陶宛在这个周六开始就会取消疫苗护照，新西兰也已经开始向游客开放了，法国、爱尔兰、荷兰还有其他的一些北欧国家也陆陆续续的结束或者是放松限制条例，意大利和德国也会很快的推出取消新冠肺炎限制的时间表。这么多的国家已经解封，没解封的也要开始陆续公布解封的时间了，那么就代表着大家有一个共识，那就是疫情基本结束了。那咱们再来看看美国跟我们的邻居加拿大这个时候都在干啥呢？加拿大大家都知道，货车车队在游行，大家都走上街头游行抗议，一边抗议，哎，他们还一边研究出来一首歌，唱得可带劲儿了，咱们一起来听一听。上边啊，虽然这个歌词呢有点并不是很雅观，但是在抗议的时候一起唱一唱也算是轻松一下。在我们继续看美国糟糕的情况之前，我们也来轻松一下，先来进一段广告。加南美的旅游公司是我们整个洛杉矶唯一的一家专精而且是只做圣地旅游的旅游公司，同时呢他们也是一家保守派基督徒的企业。我们一直呼吁说我们的保守派，我们的基督徒要自己形成自己文化的圈子，这个就是一家你非常好去支持的公司。四月份让加南美帝带着我们一起踏上去以色列的道路吧。以色列约旦经典之旅现在正在火热的订购当中。今天呢来给大家介绍一个会去的地点哈。这个地点不得了，是一个影响了全人类以及整个世界运转以及每个人生死存亡这样的一个关键的地方。这个地方就是耶稣生活过的地方，拿撒勒城。这个是纪念耶稣道成肉身在我们中间生活了30多年的地方，而且在这一趟行程中呢还会安排我们参观耶稣村。这个耶稣村呢是后来建造的仿古村庄，为了能够让我们更好的了解当年耶稣时期人们生活的样式，并且还会有专业的导游按照圣经真理以及史实来讲解介绍新约圣经中的背景。接着呢还会去到一个著名的拿撒勒的天使报喜堂。天使报喜堂，天使来报什么喜呢？这个地方就是纪念天使向玛利亚说话的地方。如果大家有读过圣经的话就知道玛利亚是耶稣在地上的母亲嘛。
路加福音第一章第26到38节详细的记载了这个故事的始末。在拿撒勒，天使加百列遇见了一个名字叫做玛利亚的童女，天使就对她说，玛利亚，不要怕，你在上帝面前已经蒙恩了，你要怀孕生子，可以给他起名叫耶稣，他要为大，称为至高者的儿子，主上帝要把他祖大卫的位让给他，他要做雅各家的王，直到永远，他的国也没有穷尽。那玛利亚那个时候啊，还是个大姑娘啊，还没结婚呢，天使突然一跟她说什么要怀孕的事儿，哎呀，玛利亚就跟天使说，我没出嫁，怎么有这事儿呢？天使就回答说，圣灵要临到你的身上，至高者的能力要荫庇你，因此所要生的圣者必称为上帝的儿子。这个圣者呢，说的就是耶稣啦。多么经典的故事啊，多么经典的场景啊，这个地方真的得亲眼去看一看，不去啊真的实在是太遗憾了。不要再等待，不要再犹豫，赶快看我们屏幕上的信息来打电话联络迦南美地订购吧。 AI News 的观众朋友还会特别获得优惠100美元哦。好，那刚才我们说到加拿大抗议的情况，不过我们呢在美国这一边情况就没有那么乐观了。尽管拜登的强制疫苗令已经被最高法院驳回了，但是美国的各个机构还是在继续执行。比如说军队，美国的陆军部队在周三发出了声明，说要马上开始解雇那一些拒绝接种疫苗的军人。其实啊，这个听起来好像感觉挺可怕的哈，但是陆军部队已经都算晚的了，像是什么海军陆战队啊，海军啊，空军啊，那些其实早都已经开始解雇了，陆军部队是最后一个开始解雇的部门。那么他这个命令一发出，现在在陆军部队里面有3300多名军人是拒绝接种疫苗的，这个解雇声明一发，这3300多名的军人面临着马上被开除的困境。那么这个开除的理由到底是啥呢？陆军部长发表声明说，军队呢，有没有准备好作战，是完全取决于我们国家的士兵，是不是准备好了要训练、被部署、战斗和打赢战争。没有接种疫苗的士兵会给部队带来风险，危及到我们的战备状态。我们将对那些拒绝打疫苗的而且没有申请豁免的士兵启动非自愿离职程序。啥叫非自愿离职程序啊？说白点就开除呗。他说没有接种疫苗的士兵会给部队带来风险，这不是大家都知道的事情吗？疫苗不能够防止病毒传染呢，打了疫苗还是会中标啊，还是一样会传染给别人呢。根据声明来看，现在他们要开除的是那些不打疫苗还没有申请豁免的军人，这些人都是立时马上开除。那针对那些申请了豁免的，比如说是医疗豁免啊，我在医疗方面我有原因我不能打这个疫苗，或者是宗教豁免，我有宗教信仰我不能打疫苗，这样的军人，那么他们应该怎么处理呢？如果上面给你下通知了，说哎，你申请的豁免没有被批准，那么这些军人就要在7天之内必须要执行下面两个要求中的其中一个，不然呢就会被立时开除。那么这两个要求是这么说的，第一个哈，接种疫苗，指挥官来给你安排时间让你去打疫苗。第二个就是你要是还是不想打疫苗，豁免还被拒绝了，那么你可以提交上诉，如果你的上诉被拒绝了，那你要在收到拒绝通知的7天之内让指挥官给你安排打疫苗。所以绕了半天圈子，还是不打疫苗就开除。在这边吵着说要给军人打疫苗，左派同时啊还好担心好担心你的小孩哟，要你6个月的小孩也赶快去打疫苗。对，你没听错，
本来他们说是12岁的小孩要去打疫苗，现在一下呢降到了6个月，你6个月的小孩也要赶快去打疫苗。辉瑞公司跟他的合作伙伴疫苗制造商 BioNTech 向美国食品药品管理监督局，就是 FDA 提交了一个疫苗紧急使用授权申请书。这个授权申请书说的就是专门针对6个月到5岁儿童的授权。A COVID vaccine could be available for children under the age of 5 by the end of the month. According to the Washington Post, Pfizer is expected to submit an emergency use authorization request to the FDA as soon as today for its 2-shot COVID vaccine. This comes after the company added a third dose to its clinical trial, saying 2 doses did not provide a strong enough immune response for children between 6 months and 5 years old. 那么小的小孩真的有必要要打这样一个实验中的针剂吗？我们在节目中多次的强调，这个病毒对于小孩子的杀伤力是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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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的，小到什么程度呢？我们下面来看一组数据。 The CovKid Project 从 NCHS Limited Tabulation 得到的数据来源显示，从2020年的1月1号到2021年的12月11号，将近2年的时间，他们一共收到报告有948名小孩死亡。那大家在屏幕上现在看到的图表呢，是按照小孩的年龄来区分的。可以看到，死亡率最高的是不到1岁的小孩，其次是19岁的。这么一看，哎呀妈呀，低于1岁的数字怎么这么高啊？太吓人了吧。哎，不用害怕啊。为什么显得它高呢？因为这个是对比出来的效果，因为其他的死亡率要更加的低。我们来看一下哈，一岁以下的死亡的人数在3,783,052个人里面是163人。这样得出的结论就是累计死亡率是1/43.1，也就是说100万个人里面死亡的人数是43.1个，换算成百分比就是0.00431。啊，那下面我们再来看一岁的小孩，在3,829,599个人里面有34个死亡，累计的死亡率呢就是1/8.9，也就是说100万个人里面有8.9个人死亡，换算成百分比就是0.00089。在之后呢都是以此类推哈。而且现在其实我们看到这个数据呢，最有问题的一点就是你看到的这些死亡人数并不是新冠肺炎致死。什么意思？也就是说这些死亡的案例并不都是因为得了新冠肺炎去世的，而是死者的身上带有新冠肺炎病毒。也就是说这个孩子可能是因为种种其他的原因死的，只不过是在他去世了之后说，哎，他身上有新冠肺炎的病毒，所以就把他归类到这个里面。那所有我们现在得到的数据其实都是一样，不管大人孩子都是这么算的。所以真实的那些真正因为新冠肺炎死亡的人数始终是一个谜。也就是说现在看到的数据已经非常低了，但是真实的情况还要比这个低的更多。打一个实验性的针剂给小孩，可能造成的伤害以及副作用会远远大于得到新冠之后的反应以及死亡。左派现在把不打疫苗的人定义为危险分子，他们一直秉持着一个永远也说不通的理由，就是你不打你就是自私，你不打你就会害死别人，尽管大家都知道疫苗不能防止病毒传播。而政府推出的强制疫苗令也并不是每个人都在反对，在加拿大的车辆游行也并不是每个人都支持。Then it stops when the government lifts the mandates. You f***ing idiot! The mandates are provincial, not federal! The mandates, if you're mad about wearing a mask, okay. Or getting a f***ing vaccine, go talk to Doug Ford! Okay, well, you know what?
Prime Minister has nothing to do with actually, this. Actually, he does. Do you know anything about civics? Yes, I do, because didn't the federal government make vaccine mandates for all federal employees? It's a requirement for your job. Yeah, exactly. That's part of the mandate, man. 为什么会这样？这正是政客们利用了人们的善良。这个人在这里大喊大叫的原因是因为他觉得这些卡车司机都精神不正常，大冷天的你们都出来抗什么疫？封锁怎么了？没打疫苗不能上班被开除怎么了？这不都是为了人民好吗？这个论调有没有很熟悉？在我们经历城市沙当封锁的时候，很多人都拍手说，哎呀，政府真有魄力，我们就应该跟中国政府学习，说封就封真好啊，这样终于可以阻止病毒传播，终于可以阻止有更多的人因为 COVID-19 死了。但是事实真的是这样吗？封锁真的达到了这样的效果吗？约翰霍普金斯大学最新出炉的研究报告显示，实施封锁对于 COVID-19 的死亡率几乎没有任何影响。欧洲和美国的封锁平均仅将 COVID-19 的死亡率降低了 0.2%。 但是这样的封锁并没有降低多少死亡的数字，但是却是对着社会有着毁灭性的影响。封锁导致了经济活动减少，失业率上升，教育减少，政治动荡，家庭暴力，和破坏了人们的民主自由。我们在这一整场封锁的行动中付出的代价跟我们得到的收益是完全不成正比的，甚至是微不足道的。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这一篇报告最后得出的结论就是，应该立即拒绝将封锁作为一种流行病的政策工具。再加上如果我们真的搞清楚了新冠肺炎的死亡人数，把死者身上携带病毒和新冠肺炎是真正致死的原因两者区分开来的话，再算上因为封锁导致的心理疾病、人们的自杀以及那些得不到及时治疗而死亡等等等等的原因加起来的话，那么整个封锁行动得出的结论大概就只剩下缺点了。这次的疫情不论如何已经让政府摸到了我们的底线，他们已经知道了疫苗护照是可以被接受的，封锁是可以被接受的，不打疫苗就不让工作是可以被接受的，关闭你的生意是可以被接受的。既然这件事情已经发生了第一次，那么你觉得未来还会不会用同样的手段发生第二次呢？这次是新冠肺炎，下一次会是全球暖化吗？我不知道，但是我知道的是，不管未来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在这里始终有一条线是不能被跨越的，政府的权力是不能够继续扩大的，我们要保护的是神给我们的自由。我们既然看到事情未来会怎么发生，那么趁现在呢，我们就要赶紧抓紧时间形成我们自己的文化和经济圈。基督徒要手拉手的站在一起，坚守我们的保守价值观。在这里来跟大家介绍一家基督徒保守派的公司 Niji Nails， 是一家专门生产指甲油的公司。他们使用的是 Tenfree 的无毒无害快干的材质制造而成，是目前市面上安全规格最高的指甲油，大人小孩都能用，100%在美国制造。Niji Nails 的颜色众多，而且保证你用了之后马上就会爱上。现在就登录他们的网站 nijila.com 来选购他们的商品，结账的时候输入折扣码 AINews10 就能够享有9折的优惠哦。那在这里呢，还有一个非常好的消息来跟大家一起分享哈，在洛杉矶的朋友，奇诺华人教会又要派发免费的食物了。2月4号礼拜五上午10点到中午，在奇诺华人教会免费派发，赶快去拿，先到先得。地址就在奇诺华人教会，信息以及卓牧师的联络方式我都放在屏幕上，大家不用害羞，赶快来领取，先到先得。好，那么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全部的内容，我们下次再见。大家好，我是大 LA 神奇快讯主播 Danny，以下为大家播报一则社区活动消息。失去至亲或挚爱是人生最深的哀痛，经历失落而仍处在伤痛的朋友们
鼓励您一同来聆听由矫正癌症协会主办的线上讲座《走过哀伤，迎向彩虹》，2月5日星期六，美西时间上午10点到中午12点，讲员张黄裘邦博士，伴您面对丧亲带来的悲伤及如何整理情绪，重新生活。其后还有支持小组陪您一起走过哀伤，迎向彩虹。查询电话6262861306。